发现蟒蛇的现场是多伦多社区房屋公司位于 Warner Avenue 220号七楼的一个单位。单位内的男住客表示，当时他揭起厕所板，发现一条卷曲的蟒蛇正抬头望向他，令他惊惶失措。之后他立即出回去厕所拨打911求救。警方赶到时，蟒蛇已经去到浴缸里面。警方立即通知动物管制部门，派人到现场将蟒蛇带走。无独有偶，今日凌晨，该座大厦旁边 Warner Avenue 190号的柏文大厦内，亦有人发现一条粟米蛇。警方话，可能是天气转凉，蛇类要进入建筑物内取暖。不过呢两条蛇都无毒。